今天又来接着干这台零工956，加包油就放了这点，把变速箱油放了，开始走油封座，一边放油一边拆传动轴。放了2满桶都没放完。 已经第3桶了，还在流，怕是有的不对儿。放了3桶半，朋友们，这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？拉出油封座。 搞错了，再来。又要下雨了，今天不管怎样都要修好。套上新油封，清理干净，往上装。师傅不放心，我装亲自动手。抬上传动轴。加变速箱油，变速箱滤芯也换掉，2位大哥水箱也换好了，发动机漏油也处理完，液压油滤芯也换掉，加满水着火试机。 又重新回到18岁的动力。Nice。喜欢就点个关注呗。